对的，哎呀，不要吃多了，你本身要站好啊。胸肩，收腰，收胯，转腰，四个动作要联合起来。那可不可以这样子？像比如说，我把你的手抓住了啊，哎，抓我手。来，像比如说，我把你的手抓住，我马上一转身。可以啊。转身可以把你背过去。可以啊，你小心啊。哇，那么大的面，哎，是油是油水太少了，啊，油水太少了，所以为什么我强调一定要用每次那个献祭那个，那个油多，屁股上那个油多嘛。他今天不是买献祭啊？啊，不怕，啊，只要我讲了以后，反正呢，你买了这个鸡瘦了以后，你以后加油就麻烦。心肝有肥了，哎。啊，就是照顾到我啊，就是不能去养茶了，就是你看我随时没关系，是吧？你看这个啊，直接拉到这里，你看我这个手下来了啊，这个手你就是逃不掉了，你看我这手下来，你防止我没有用啊，这个大王手啊，你看这里啊，这样子锁住啊，打我是打不成的，就换一个动作了，不要老是用这个。不要撞死他，撞来了，这样也会死的啊。哦。那为什么这样子也会死呢？你看你早上来啊，晚上来啊，还有个解手的动作，他真的是这样子没有抓，上来他没有抓的，他以为是把这个脚踢掉了。哦，对，那个就厉害了，他已经做不出去了。哎呀，哎，他又抓你的手，过来了，没有你的，缝不出去我的，咋子呢？啊，抓住也很缝不出去，因为你是这样子推出的，没有旋转能力啊。我这个抗造能力是比较强的。那你如果说你看，对了，你现在缝不出去，你如果要是这里有旋转能力呢？啊，这样子旋转能力，我娘是一样的呀。啊，我娘是带来的起跑线上。哎，对，哦，对了，这刚刚就拿活了。对了，你看。我破坏点在这里啊，放松一点，你别唱歌了，来，你换一点，这个松啊，换一点。
现在第一步还在我说做这些事啊，已经比较好，现在有走。现在我第二步还要想办法再拿他的再拿去。其实我给你这个油已经在你袋子里面装的。有一些事要请求你的，因为这个方啊，这个脾胃内养汤散这个方，这个药方传给我，也说了很多要求，但是那个历史典故呢，你是没跟我讲。我呢，作为你的传承人呢，那我也想，就是要了解这个历史，因为以后我是非常有机会啊，要寻找到下一个继承人的时候呢，我是需要把我们这个脾胃内养汤这200多年的历史啊和要求，要给那个下一个传承人很详细的告诉他，然后我们才能达到一种代代相传的一种文化传统，对不对？对啊，继承文化传统，继承。那这样子，就是你家在南海啊，过几天你要走了，对不对？那你趁着你在，你就先把这个历史跟我说一说，我们作为一个见证，啊、对不对？后来，当远方朋友。知道道观有一位高人哦，在道观道观有个高人、道观有个高人呢，结果后来呢祖上就商量以后就请来派嘉宾去把大师请到家里面来请在家里面来住养行医就是供养他了，就像是供养大师一样供养行医然后又顺便又医治子弟对，结果后来这样呢时间很短暂在一月左右呢这个病情呢就好了好了以后呢当然我们家里面祖上的也有道士走对吧当时在家里面住的呢，也觉得还是很顺，对不对哈？因为病已好了嘛，当时呢有很多道友，也要求他呢，你天下就是像我们传统文化里面的，就是云游济世了云游天下，云游天下呢，后来当时呢就把此方留下。当时的原话呢是这样子，希望我们这个方呢代代相传代代相传不能随便乱传这个要传的就这个以慈为道德性的人要传的是这个有教养的人这个我还是原话也说了江洋霸道不传云风浪子不传记住这两个吧因为你传给我呢也有一个很隆重的仪式对不对也有一个我们所敬拜礼拜每天要焚香礼拜的一个那个祖先有的药方祖先是啊那以后我以后就是找到了下一个继承人之后，我就要把这个传统，这个传统，每天要焚香礼拜这个传统，还有这个祖先传给他，对不对？是不是啊？你传给我东西，我要传给他。这第一个，第二个，在师父没有那个驾车进去之前，我是不是传给他，对不对？这是这个要求，而且还一样东西，这个在传承过程中。有没有门户门派贵贱之分呢？没有、没有。那好，那就是，就是可以看到，像原来大师说的，这个江洋霸道不传，云浮浪子不传。好，那就是我的理解，就是就是要选择一个有善心、有缘的、有济世之心的智人。如果千万不要选择那些利欲分心用了这个方去赚钱为世人谋利的一种做法对对不对
那另外我师傅你有句话我就不知道理解了啊，嗯，叫做万人吃药，嗯，一人承担，这是什么意思？哦，啊，这个意思就是这样子了，嗯，因为前人已经说过了，哎，没有去世以前不能把这个放在出去，嗯，不能传出去又怎么办啊，嗯，那么就说作为是亲戚朋友，嗯，啊，亲戚朋友信得过的人，嗯，啊，来看病，他有钱就去看，就是不认识的人，嗯，来了以后，嗯，看病没有钱就去看，嗯，啊，一定要普度众生，嗯，嗯，这个钱要不要收？收，有钱有势的这些人来看病，嗯，要收了，嗯，因为我要收的是药费，嗯，我的这个医术费，对，收一点。嗯，就是这样。哦，那我明白，嗯，这也是按我的理解，这也是那个我们中华传统文化的一种，就是说，有能力的人，嗯，你他有病的话，那自然是要按照他的能力收取他的费用。对。然后这些钱，嗯，啊，是用于普度众生，就是很多有同样病的人，但是又无法去医治，没有钱去医治的人，对，那可以就相当于我们的私药啊，济世私药了啊，嗯，就是这样理解。不，师傅，你认为 对不对？啊，就是这样啊。啊，那现在这个，嗯，我们这个传承啊，嗯，据我所知也有一个典故，嗯，因为以前你从来没跟我说过，嗯，这个到你这一代你所知的。阿爷，嗯，就是你阿爷，你现在说阿公公子是阿爷了，你爷爷，嗯，啊，你爷爷那一代，那你啊，我们的老祖宗啊，就是这个你阿爷，他的，可不可以稍微介绍一下这条线，从你阿爷传到你这一代，传到我这一代，嗯，这条线你稍微跟我讲，描述一下吧。那至于老祖宗这上代，这可能是经过文化大革命啊，这些事情是很。嗯，就比较混乱了啊，嗯，啊，那可能你清楚的这一代是怎么样子的？嗯，因为这个刘芳属于隐隐有有的，对，因为由于祖上，嗯，对不对啊？这个共事啊，嗯，活呀，对不对啊？由于祖上呢，我们祖上呢，爷爷呢是这个国民党第一军。军长当左，国民党啊，国民党国民军哦，国民革命军哎，第一军啊，军长哦，当左哎，当左，嗯，所以呢，在这一点呢，因为我呢，虽然是生在旧社会，长在红旗下，哎，嗯，所以有很多东西呢，因为我也不能说，也不能讲，所以说这个此方以后供下来了以后呢，我只是。把方给你，我给你啊，方不能给你，药，嗯，我给你，嗯，所以这个方呢，所以在这里不能，永远不能发扬光大，嗯，因为通过解放这么多年以后，嗯，大陆一调走上台湾呢，现在已经是，这两岸已经是，两岸已经是要和解了，和解了，啊，开交流，和解交流，现在我们。大陆人也可以去台湾，台湾人也可以办了手续也来，所以呢，我是想把这个方呢，这个名词啊，这个名词的这个方呢，交下来以后呢，啊，有病的人呢，不得医治，嗯，普度众生。那个李阿公，我们都知道，那你爸爸叫什么名字？我的父亲叫张华。张华哦，嗯，那他是以前做什么？以前是在教书，在安徽，哦，在大学里面，哦，那是，对，当年来说是高级知识分子，哈哈，啊，嗯，那这是传到你祖父，传到你爸爸那一代，然后传到你，啊，那家里面还有，好像张英，嗯，也是传承人呐，对不对？是这样子，那我师父我也说一下了，这方跌了之后呢？责任呐，啊，对不对？你也知道，我也对传统文化也是比较，落手啊，比较尊重传统文化。对对对本身我也是修道，对不对？
秋道自然，对，正宗传统文化的，这个我会有道德有礼，你把这个历史文化跟我说了，我会很严格遵守这个规则，特别是对于那个普度众生这一方面，也是我一直以来所做的一种要求啊，这个就请师父你放心。好啊，这个我们就拜托了你啊，不是，千万不要说啊，这个我们就把这个事业啊，就是能够在我们这一代能够完成的、做大的，我们就努力做大。那不行的话，我们就要找继续把这个事业呢，找一个合适的人啊，符合我们传统要求的人，把它继续发扬光大，好不好？好的，啊，那这个你就放心，好吧？